观众朋友早，欢迎收看5月25日，我是台记台早起新闻，我是陈真。新闻头起先来看，昨下晡台南的咸水甲客家交界报花发生一件凶杀案，造成1个人死亡，2个人重伤。郭男及庄男因先前之事故口角争执，致衍生双方就地拿起庙内之剪刀、水果刀等凶器相互攻击之情势。黄姓庙公于劝阻过程中易受伤。郭男随后持水果刀刺胸自强，郭等3人均送医救治。郭男经抢救后不治。代志发生伫礼拜5下晡3点左右，有一对姓郭爸仔囝去当地找人会室咧刷起冲突。30岁姓郭查甫人举刀仔甲朋友拄着伤，刷到佮为家己的心脏拄落。现场拢总有3个人着伤，姓郭查甫人是当场死亡，送病院嘛救无转来。若事故的原因，要该等警察来调查清楚。来关心昨立法院继续咧审国会这款法案，若被两党想要拼三读，不过民进党团是用法院的战术拖时间，落尾干那听证权的关键条文有一读通过。内容是讲，在出席听证会的人，若有讲白贼，院会是会使甲罚2万到20万。立法院临时继续审查国会这款法，朝野光防规工拢无停，议会开始进前，双方就伫咧议场内发生冲突。民进党的立委林淑芬甲民众党立委麦耀珍因为屠杀双方起骹动手，麦耀珍提兵甲负面，尾也佫去验伤，讲无排除要起告林淑芬。他从后面过来打我，我再说我就转过来这样子，我也没有看到后面嘛，对不对？我就要转过来这样子。我是自我防卫，他先出手，我自我防卫。今嘛流行，今嘛是咧流行哦，拍人话救人。日夜伫昨早起中昼暗时3个时段，摕南北千拖、百合花、南北乌3色的玫瑰等道具，大声喊反乌箱、反扩权的口号，甲立法院外口的民众互相呼应。因为南野立委讲，已经离托的国会集权法案部分条文，包括总统国情报告常态化，了是国会顶座要拼伫咧临时三读。日野立委又要用法院建设，甲报告事项提出异议，拖时间。南野立委毋若是有反制措施，中调博昆基还佫批评南野立委伫咧提案说明时阵涉及到人身攻击。规工马纳详细的审查法案，即若立托通过听证权关键的条文，出席听证会的人若虚伪陈述，会当经过立法院决议处2万块以上20万以下罚款。拜5暗11点28，立法院长韩国瑜宣布休困。现在已经接近晚上12点。本日会议进行到此为止。5月28日星期二上午9时继续开会。总统赖清德伫咧拜5暗发文表示，国家的权力就要分立而且执行，更加重要的是，人民的基本权利需要受到保护，袂当任意侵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昨议场内底审国会这款法案是到半暝12点，那立法院外口抗议的人是定一直咧增加，到昨暗9点左右，估计有10万人啊。立法院这款刑事法的修法草案昨无法度三读通过，民进党的立委嘛去现场，甲一寡相关的民众致意。暗时11点外，民进党立委分别到青岛东路天桥顶、甲济南路的空园餐厅边啊，对来社员的民众致意。立法院伫咧临时继续审查国会集权法案，民间团体伫立法院外口抗议修法，人自青岛东路一直到济南路、中山南路甲中孝东路，暗时9点左右，主办单位讲人数有到10万人。虽然落雨，但过也是有真侪民众来积极抗议，情绪真激动，喊口号，人溃满青岛东路，有人提花、提线、头发布条，规排坐伫椅仔顶。不满立法院继续审查国会集权相关法案，立法院外口规工拢有人抗议。我今天是特别跟学校请假，我就感觉有一种使命感，想要捍卫台湾的民主。超过50个公民团体做伙办这边的活动，毋但伫立法院外口进行，也串联全台湾，自台北、台中、彰化、嘉义、台南、高雄、甲台东
7个县市拢有举行。作为一个就是在大学里面的一份子，必须站出来说，就是有争议的议案退回去重审。我们要求公平正义的讨论，我们拒绝黑箱的一个国会作业。这边的活动也发生路权的争议。主办单位已经申请青岛东路加济南路西边的路权，下昼2点过紧急补件申请中山南路的集会权。因那青岛东路东边是赞成方面申请路权，立法院2边无共诉求，双方分别申请路权。中央有关界别立法院周边增加警力，自200人增派到500人，边也采冻结啊，防备院区几路的出入口。各党派立委行出议会，要警力护送。我们请内政部、警政署及时的掌握各种状况，对于所有集会参与的民众自身的安全，都要做到非常周到的保护。除了现场民众的抗议，要拿兄的立委讲，和恶道恐吓，警政署已经要求各县市警局主动联络立委，协助申请安全警卫，维安武警全面提升，避免发生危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今日这报纸写啥物？做回来看早报重点。先看联合报，为昨透早7点14分开始，中国派苏凯3空、轰六、各空警500等等各种战机，拢总62只出海，其中47只飞过中线甲春秋线，飞入来咱台湾北部、中部、南部的空域，配合中国27只军舰甲海警船的军演。拜4拜5加起来，拢总有82只中国军机下过大海中线。再来看《中国时报》，洪破刑确定受监护处分，家人细干的查甫人为病院逃走出来。卫生局调查家人的南宫病院，伫咧人逃走超过4点钟了后，才通报警察，造成社会惊吓，所以甲重罚9万块。再来看《自由时报》，台北市议员质询的时表示，最近台北捷运有人伫咧车厢内底点赖搭。捷运站有人互攻击，捷运虽然有列警示名单，不过这寡人拢无列管。议员就质疑这社会安全网有空芳。那台北捷运公司表示，这46个警示的对象，只要伫咧车站出现，就会派保全或者是站务人员对伫因的后壁。再来看台中捷运是拜二发生攻击事件，有2个受伤的民众目前交搁咧住院。其中一个受伤的高中生，伊的伤势是渐渐稳定啊。因老爸嘛讲愿意原谅嫌犯甲因的父母，希望捷运的车厢会当放一寡会当保护家己的驾驶。台中捷运是感谢家属的建议，强调未来会继续的检讨。讲到家己囡仔伫夜伫捷运顶边互压倒攻击事件，4路高中生老爸讲，看到囡仔伤势，心肝内是真毋甘，得到4翁的嫌犯甲伊的父母。4路高中生的老爸是善的原谅，也希望社会能放下这纠纷。我们都没有在怪对方的父母，嫌犯这个部分，这个我们也都原谅他了啦。那我们觉得还是放下心哈。那以正面的方式来面对这件事情哈，也不希望有对他们有任何责怪。这4路高中生的老母是经由一张公开批，除了感谢外界关心，也希望4翁的嫌犯知影唔对，勇敢来承担。利益司发动时，4翁的嫌犯行入去车厢举刀啊杀人，17岁4路的高中生未获反应，互杀着伤，造成真侪所在有刀伤，也有扁仔骨断去。经过救治休养。复原的情况是愈来愈好，也甲共病房另外一个伤者4个民众开讲。因为伊老爸也提出设计图，希望会使买甲设计防卫的工具，放伫这捷运的车厢。我就是放在捷运车上，不管是警方、民众都可以。主要是警方还没到之前，民众有一个工具可以自保，例如盾牌可以去挡刀啦，让这个时间不会造成更多的伤亡。4路高中生的老爸讲，因为看到事发当时，车厢内底拢无防范的工具，民众甲人摕随身的物件来走动，所以讲希望会使参考车窗击破器的方式，每一只车厢内底应准备一个盾牌甲3支安全棍啊。中央这是表示感谢，会阁再来建议。市检局也加派了一个警员，以及公司也加派了保全在列车上去加强巡逻，全力来维护乘客的一个安全。捷运警察队是讲，捷运伫各站区拢配有盾牌、警棍，也有喷剂，警察随身拢有相关的器材。对着4路高中生老爸这想法，会甲台中捷运来进行讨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来看有一个查甫旅客坐回轮机进前，行李互超着嫌姜仔水。
这个查甫人手甲这个咸姜仔水订一个，才交互地勤，现场是变甲真插片。地勤人员随报警察，刑警甲这个查甫人带倒去问话，落尾是依照违反社违法移送法办。伫白色棒球帽的查甫人，互通知讲行李内面有轰动喷雾，必须要摕出来弹掉，也是拜托亲友炸转去。伊配合摕出来了后，就越过去试喷管，再搁请地勤人员斗3工摕去弹掉，收落来就去候机室准备要登机。但后壁地勤人员是开始感觉袂喘气，通报刑警来处理。现场的民众嘛讲闻到怪味，喘不过气就咳嗽啊，就哎呀很不舒服。然后很多人就往旁边走开，是都散了，很多人都散开啊。我们就听说啊，有人喷什么辣椒水啊什么的，我们就赶快跑到的那个美食街2楼去，避一避躲一躲。因为有些味道嘛，那我们就再把这稍微集中排烟措施把它消散掉。松山机场接到通报了后，是启动排烟的装置，互气味紧散掉。刑警局是先线到候机室，找到这个姓黄的查甫人，帮助伊办理体检，带转去接受调查。姓黄的查甫人讲，这本罐是几年前买来封新的，互通知讲袂当炸了后，是想要试敢阁会当用才去试的。全案调查后，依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63条第1项第4款移送台北地院检疫庭裁处。不能够托运，主要还是在于说它的这个压抑品在高功的低压情况下，那内外的压差会产生比较大的一个差异。那这种情况下的话，就比较容易导致这个瓶身本身内容物外泄。学者分析讲，高压喷管伫高空顶悬，尤其也要关系较会漏泄，对飞行会造成威胁。各国因为航线无同，有无同的规范，不过旅客上好是严格来检视，确保飞行安全。航警局嘛特别搁一摆甲旅客来宣导，咱国对高压喷管的规范，除了会当用伫人体医疗用品和西装的用品以外，拢袂当炸去坐飞行机。符合规范的喷管，不管是手提也是托运，拢有用量的限制。定看到袂当炸的违禁品，除了防狼喷管、救生手环、防卫战术笔、有酒精的防水罐和特殊毒菌的产品，拢袂当炸。记者综合报道。中国伟大军演2日，国防部嘛公开咱国军备战的画面，包括军舰的官兵监控中国军舰，佮有海防大队出动反舰飞弹车，而且嘛是头一摆公开为空中监控中国军机佮军舰画面。总统赖清德伫咧面册表示，伊有听国防部长顾立雄的简报，专程掌握中国的动态，确保国家安全。海军美军军舰的官兵，甲离无远的中国西岸军舰过条条，战术精速大队是用无人机锁定中舰的行动。海洋大队第6舰队介入之下，出动反舰飞弹车进入战术位置。军事迷翕到肯定国家公来向2向3飞弹车各2组，当咧警戒。应对中军伟大军演，国防部公布几名国军备战画面。空军飞行连队官兵正宗出发 ，F-16战机挂实弹飞上天。佮头一摆公开空中监控中军殲-16轰6战机甲几名只中舰的镜头。国防部统计23几日，侦查到49架次的中机、19架次的中舰、甲7架次的海警船，伫大海活动。海巡伫5南边西南绿岛东南边，甲偏高速西北24海里，佮马祖东引、乌丘岛水域等几个所在广播管理中舰，总共派20舰2船83艇，不时拢会听到中舰的呛声。请你立即转向驶离，如依执意前行，我方将采取驱离行动。这里是中国管辖海域，我在此执行战备警行任务，你无权干涉。中军讲，伟大军演第2天的重点是检验联合大权要挟监控能力，公布军机、军舰了台落线的动画。国防部几两发飞弹飞过台湾海峡，落伫台北、高雄、甲花莲。不过目前并无看到中国的实弹。华东市区离时出现侪装甲车，烟烟拢拢叫，真侪民众拢真关心，哪像是一个大废弃厂房做掩护攻击训练。军方讲，这是每个月义勇训练，甲军演无关系。另外，金门海洋快艇甲金色手机大队嘛有机动演练。总统赖清德伫24点的面册发文表示讲，家己早起有透过视讯会议，听讲部长顾立雄、参谋总长梅家书和国军联合作战指挥中心的即时简报，甲国军全程掌握中军的动态，做即时甲适当的应处，确保国家安全无问题，民众会当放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咱台湾是连续8年拢无收到 WHO 世界卫生大会邀请。卫福部长邱泰源昨暝带世卫行动团去日内瓦，
伊强调会拼到最后，若准无达到预期的成果，应该抗议的嘛是会继续抗议。那外交部长林佳龙表示，是因为中国甲咱打压，害台湾无法度参加 WHA。中国若投资来愈大，其实也代表因资来愈惊，咱台湾袂因为中国军演倒来退让。 Saya sangat bersyukur telah dilahirkan kembali untuk kedua kalinya di Taiwan。 播送影片向世界展示台湾的议会能量。WHA 世界卫生大会5月27日要伫瑞士的日内瓦举行，台湾到即阵也未收到邀请公文。卫生部长邱泰源甲外交部长林佳龙斗阵出席推动参与 WHA 记者会。邱泰源讲会努力到最后一刻，做适当的行动，智慧的行动是很重要。该做的事我们做得刚刚好，但是该抗议的，我想我们都会抗议。 邱泰源强调，到时审查台湾入会案，咱友邦甲中国展开2对2辩论的结束了后，若是无达到有期的成果，世卫行动团就要提出抗议批。另外，世卫大会其他活动会用温和、柔性的态度来呈现台湾关心世界人民健康的精神。外交部长林佳龙是特别讲，中国的打压就是台湾无法参加 WHA 唯一的原因。中共的打压是使得台湾没有办法参加的唯一原因，打压也不是今天才开始，只是越来越大。这个可见得他们越来越怕。林佳龙强调，希望会使改善两岸关系，也绝对袂牺牲台湾的主权，也袂因为对华军事演习就退让。国际展现支持台湾的力量。美国在台协会、澳洲办事处、英国在台办事处、加拿大驻台北贸易办事处、捷克经济文化办事处、德国在台协会、日本台湾交流协会，也个立陶宛贸易代表处拢讲支持台湾参与世卫组织的事务，并且以观察员身份参加世界卫生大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顶风上头来看，陈定波文化基金会伫咧2022年出版一本号做集合的网页，因打算要用20年的时间出120集来讲咱台湾的故事。到当时已经出到第10本啦。基金会嘛找广播电台合作，甲这网页的内容全部拢配音配做台语，放伫咧 YouTube 甲大家来分享。较乖，阮接到情报，读册会内底有办案分子。 请你对阮等去协助调查。办案分子，我毋是办案分子。校长，警察讲我只是学生啊。主角因为互人检举讲是叛乱分子，互警察抓去，这是对白色恐怖受难者张尚比的故事改编来的。这部网页的合作集合 Rendezvous 是陈定波文化基金会出版的，即马甲红仔册配音做台语，放伫 YouTube 免费和大家分享。这块卡达地的形势，咱袂使放互袂记。 因若开始对这有趣味，因阁有想要去了解讲，当做台语安怎讲，咱有准备讲好，才便你马上让听到。集合这部红仔册以奇幻冒险结合台湾历史为主题，有讲咱第一位奥运选手的故事，嘛有讲早前台湾掠海洋的商业发展故事真丰富。另外，为着要互更侪人来接触台语，基金会和广播电台合作，特别找一般民众来参与台语配音。紧去准备，5点方向有一只海岸，快点啊！因闪开啊！ 电台表示，配音的人来自台湾各地，除了会当用家己上自然的方式讲台语，大家嘛拢真欢喜讲，会当了解到真侪台湾的故事。伊真用心，伊甲咱台湾的历史包装伫咧一寡较因家己编的故事，一寡较奇幻的、较奇幻的。我感觉讲安尼会当吸引一寡较少年辈，可能有机会互因来看。陈定波文化基金会表示，集合这部红仔册要用20档来推出120本，今年第3档已经出10本去啊，伫 CCC 对万台就看得到。伊嘛当地规划讲要用3档至5档来组成网页电影，希望会当甲台湾网页品牌做起来，杀去到国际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佑台北报道。 咱台湾启用印刷机出版头一份报纸，是台湾基督教长老教会的台湾教会公报，为1884年到达，还阁有咧发行。今年是因创社140周年，因也特别制作纪念版，要互乡亲来体验 QNG 去印刷的过程，嘛通了解这片土地的文化甲历史。
囡仔摕褥仔先甲墨水用好嚼，再搁放入印刷机内底底好吧。无偌久，这场英国国歌的歌词就印好势啊！这是1884年5月24日台湾教会公报社开工试印的头一张内容。公报社成立到达140周年，获去当时全台头一台印刷机，搁做一个纪念版，要互大家拿体验、拿日捌早前鲜明 QNE 白话版的印刷过程。这是台湾第一间报社，所以带囡仔来体验。更加了解咱台湾人以前的故事、以前的历史，袂当放袂记家己的历史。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台湾教会公报社原名号做自丁堂，是全台湾发行报纸的起头。报社总编辑讲，当初拢用教会白话字编辑出版，不过伫国民政府时代，互人禁止发行。后来正式改变，地书每手报纸拢用汉语来呈现。这阵由原逐礼拜出刊，为着兼顾母语的传承，拢会伫副刊放各族群的文学作品。台语即摆渐渐已经拢无去啊，囡仔也袂晓，所以伊是一个，互你感觉讲哦，咱的台语，阁有人咧推广。通主字真学啦，就是这个汉字吼，咱要学汉字，爱开足侪时间啊吼，几啊冬，可能你才会晓读一篇文章。但是这个白话字啦吼，就是这个教会罗马字，真简单就会使学会晓。你会晓讲话的人，较巧的3礼拜就会晓啊。台湾教会公报唔但记录台湾早前的文化历史，嘛见证近代民主政治的发展过程。即阵因有打造电视馆，唔忙成做文化交流的平台。记者李上台南采访报道。家己的玩具团，逐年3月拢会办草草戏剧节，今年是已经第16年啊。今年以成人做16岁风俗做主题，号做《长青春》。台语台青春咱的梦，下暗7点半，就要带乡亲来看戏、行读、听道乐，做伙感受家己的热情。嘉义县表演艺术中心内底人是大人甲囡仔当咧欣赏表演，一场搁一场闹热的活动当咧园区进行。一场10天的活动，有100多组表演团体来参与，比往年的规模搁较大。今年以南部民间16岁成人的风俗的概念，规划一系列长青春的主题。16岁长青春嘛，这是一个青春正好的年岁啦。当咱伫台语啊，是讲拄着嘛，还是正当这个时阵，我感觉有真侪讨论的角度，会当互阮过来拓开。主办单位管剧团今年专工邀请捌参加青少年剧场演出的少年人回来，用艺术传达对未来想法。那些声音识别，调下让我更长大了一点。今仔日真足欢喜有机会使伫大家面前，把我的故事讲出来。啊，虽然伊只有30分钟，啊，不过迄拢是阮每一个人足珍贵、足宝贵的宝物，要送给大家。除了表演艺术中心的活动，今年草草艺术节嘛甲地方文化协会合作，以走图结合戏剧演出的形式，由大鸟街坊文化协会甲阮剧团的演员共同创作，甲美乡的历史甲地景结合入去戏剧内底，带领观众入捌家己这个所在。坐定之后呢，酒家女就会上去自我介绍。那如果是旧的客人，他们进来看到坐在这里的酒家女，他们就会自己挑自己想要找的客人，找的酒家女就直接上楼去了。就是因为有草草，我较有法度甲我们本身咧做的迄个小旅行，甲软剧团本身咧做的编剧，啊甲演出会使结合做伙。长青春代表的唔但是青春的甜蜜，嘛是由过去的历史甲美梦组成的。嘛因为这款复杂的特性，互今年的活动更加丰富。也若准备当大人的草草戏剧节，希望未来会当甲更加侪人交流，请更加侪民众来认捌家己这个土地文化。记者陈雅顺、王一修综合报道。天气报你知，今仔日方面是豆豆离开啊，各地头是侪分好天，会落38号。后礼拜一会阁有一阵黄霜雨的方面划过来，后礼拜二、拜三西半部就要注意会上大雨。另外，伫咧菲律宾东部的海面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，上紧可能会伫今仔下晡正做今年的头一粒风台，不过对咱台湾是无直接影响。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温度。北部地区24度到31度。
中部地区23度到31度，南部地区24度到32度，东部地区24度到30度，外岛地区22度到29度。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，我是陈怡真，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。